没录到。来了，这个大。看，有认识的吗？大家好，我是荒野阿正。今天我们的首要工作还是先改造我们的小房子啊，然后再到底下钓鱼。好嘞，咱们先干活。今天的早餐。好，咱们先把平台上面的卫生搞干净啊。这一次咱们买的配件呢，终于到货了。简单的清点一下，这个角码是安装那个框架需要用到的美缝剂、木蜡油。先把美缝剂填充到这个缝隙比较大的里面啊。完工之后呢，咱们再刷这个木蜡油，整个平台全部把它涂装一下，干活。好，现在我们把这个地板的木蜡油给刷一遍啊。平台上面的木蜡油已经刷完了。经过3个多小时的风干啊，现在平板上面的木蜡油呢已经干透了。咱们计划开始组建框架。现在框架已经安装完毕了。没想到钓台除了钓鱼以外呢，还可以用来搭房子啊！房子内侧的尺寸为2.17米，现在遇到了一个数学题啊，我不知道这个题有没有不对的地方。一支 X 线等于2.17米内侧的尺寸啊 ，Y
2.25米，是代表我们第一根立柱的数据。现在呢，我想求一下 A 和 B 的高度。房子门头的上面是一个7字这样盖上去的啊，中心点是 1.08。大家呢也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留言，谢谢啊。好，这一会儿咱们施工就暂停一下啊，到底下去钓一会儿鱼。今天涨大水，那个洞里面啊，暗河水流很急，所以我们今天用一只赤铅3克的漂。看这个水大不大？天冷之后，我们要加一点虾粉，南极青春版，再来一点点。好，我们还是先把饵料开好啊。今天我们在家门口钓6.3米的杆子啊，涨大水，看看有没有意外的收获。杆子还是用一只开沃的银冷级6.3米小中和，线组呢1.2、0.8。钩子3号，浮标支铅3克啊。因为今天水走的有点快，那个暗河底下的水流很急，还是钓自家门口啊，这个位置水深4米多。又一个这个鱿鱼。中鱼啊，不知道什么鱼，好像是猪嘴鱼。猪嘴鱼，这个猪嘴鱼有点大，大哥们起来了。这是它的嘴巴，就是这样子的啊。第一条鱼就上猪嘴鱼了啊！大家看一下，这个鱼很漂亮的，看它的嘴巴。嘴巴是这样子的啊，嘟嘟嘴。哎，我们先进鱼户吧。白条，第3条啊，小白条。诶，这个不是猪嘴鱼啊，这是条鱿鱼，小鱿鱼。来了，看一下是什么鱼啊？中了，诶，好像是条鲫鱼啊。看一下是不是鲫鱼？不是鲫鱼，罗非。罗非鱼。罗非。上了一个罗非，看。进去那里。看是什么鱼？
耶，花骨鱼吧？等一下，好像是条花骨鱼。不像啊，不像花骨鱼啊。过来。进来吧你。这是什么鬼？刚才我们上了一条这个鱼啊，给大家看一下，也是第一次钓。今天怎么都是这种鱼呢？看，有认识的吗？别急啊，我们等会儿先搜一下，看这是什么鱼。刚才咱们上了一条这种鱼啊，我们现在来搜一下，看是什么鱼。看一下，奇口裂腹鱼，是这个鱼吗？反正不认识的鱼，我们放生就完了啊，这不是开玩笑。看它嘴巴上面，好像有4个胡须啊，4个胡须，然后呢，身子上面有这种点点，放了，你走吧，走了。找你。这是什么鱼？刚刚上的，嘴巴是这样的，是猪嘴鱼吧？小的。脚杆子太冷了，有点遭不住了，不行，中场休息，去烧壶茶喝。等一下呢，我们再把这个位置啊补一点窝子下去，休息一下啊。来了，这个大！妈呀！稳住啊，稳住！不知道是什么鱼啊，还不知道什么鱼。等我看一下，还没出水面。跑了！钩子切了。来了，硬鱼。看一下，还可以。耶，花骨鱼吗？刚刚一个小顶漂啊，这个可不让它跑了，这个是我今天的第一条，哦，不是第一条，花骨鱼，这花骨鱼还可以啊。要的就是你。别往书里面传，出来，往这边来。对，好，可以了。哇，这个花骨有点大哦。
哇，这还这么大！耶，不是花骨鱼，这个不是花骨鱼，又是一个好鱼啊！看，漂亮吧？来了，中鱼，中了啊，中了！看一下是啥？咦，它还发力呀，还发力呀！来吧你，小家伙，不是很大。耶，在哪里？在这里，在这里。到这边来溜。小鱼啊，不是大的。不要急。耶，再过来吧你。啊，朋友们，目标鱼，短脑壳，是不是？看，咱们又上了一条短脑壳，这是属于多鳞白甲的一种啊。这种呢，它是可以吃的，给大家近距离看一下。看，这个是可以吃的啊。好嘞，先放鱼货进去吧你。来了，中！看一下是什么鱼？哎，好像是条猪嘴鱼啊！还真是一条猪嘴鱼。哇，又上了一条猪嘴鱼啊！给大家看一看，就是这个鱼，第2条啊，今天的。来了，这个有点大啊，朋友们。大的，大家伙！哇塞，好大的力气啊！看到鱼了！哦，又来了！不是花骨鱼，刚刚我们钓了一条这个鱼啊，来了。漂亮，又是一个这个鱼，看它的，勾着它的这个，又上一条这个，哇，好像是重唇鱼啊，这个，看。这样子的，刚刚我们已经上了一条了啊，这是第2条这种鱼，我感觉挺漂亮的啊。好，先进鱼货。天色也慢慢的暗下来了。我们今天垂钓就结束，
给大家先看一下鱼货，然后我们再去做饭吃。你看，还可以吧？看，这是咱们的鱼货啊。然后我倒到盆里面，给大家看一看。今晚不吃鱼啊，我们吃肉。这些鱼呢，就放生了吧。干脑壳，走吧。这个鱼不知道是啥鱼啊，挺大的，也把它放了。走吧，走噻，走，还有一条。走吧。这个是猪嘴鱼，走。还有一条猪嘴鱼啊，今天我们钓了2条。这些是鱿鱼，小鱿鱼。这些小崽子也放了。这里还有一个小的猪嘴鱼，走吧。这3条罗非就把它吃了，这个别放啊！大家钓到这种鱼的话，直接把它吃了，不要放生。搞饭吃喽！先去令狐哥家带一只鸭子过来啊，今晚吃肉。找一下令狐哥给我们抓一只鸭子，今天请大家吃饭。令狐哥，我到你这里做一只鸭子。可以。走。好。令狐哥养的这头猪有2年了，哦。这个应该有个200-300斤哦。今天咱们还是2道菜啊，一个啤酒鸭，再就是一个红烧肉排骨烧鹌鹑蛋。这个鸭子的毛啊，终于是拔完了。鸭子打窝，越钓越多。
鸭子处理完了，就这一盆。鹌鹑蛋，先把它煮一下。生活不止眼前的苟且，还有诗和远方的田野。你赤手空拳来到人世间，为找到那片海不顾一切。完了，没事，洗一下，继续搞，洗一下。哎呀，我没录到嘛。啊，没录到。拿东西把它捡起来，剪一下。刚才把锅搞翻了，这根树脚攀到这根树了，然后高压锅里面的肉全部翻到这里了。赤手空拳来到人世间，要找到那片海不顾一切。我独自渐行渐远，膝下多了个少年。少年一天天长大，有一天要离开家，看他背影成长，回望，我知道某一天，我会笑着对他说。生活不止眼前的苟且，还有诗和远方的田野。生活不止眼前的苟且，还有诗和远方的田野。你赤手空拳来到人世间，为找到那片海不顾一切。3、2、1，生日快乐！感谢大家。天天都是100